这次可以说是中国的主力了。虽然他是以第6人的身份进入了这次的中国女队参加奥运会，但是这次我们看的决赛当中，他要上3个项目：跳马、平衡木和自由操。邓琳琳只有16岁。好，下面我们看到的是中国另一位平衡木很优秀的选手李珊珊。看李珊珊的平衡木呢是很舒服的，有的时候看她做成套就如履平地啊，所以今天看她怎么来掩饰自己的这个强项。现在看到的是我国在平衡木项目上取得过辉煌成绩的刘璇。邓琳琳得了15.925分。这个成绩还是不错的，比预赛的成绩高，而且它的难度又比预赛高出了0.1，得到了7.0。再来看一下李珊珊，她也是横木跳上，漂亮。这一串动作是由4个动作连接完成的。挺身前空翻，直接接360，成俯撑。360立转，交换腿跳，蹬腿跳，结环，接后空翻，站木。环身前空翻，还是有一点微微的控制的大了一点。斜环跳，漂亮。躯体2阵小翻，站住，漂亮。平衡木的比赛是最惊心动魄的，谁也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。是，而且我已经介绍过，其实他的平衡木，我看他比赛是最踏实、最放心的一个人次，因为他的那个落幕的感觉呀特别好，就好像这个不需要让我们觉得好像会有什么失误会产生，但是今天他在转体上还有几个稍微简单的动作上，我想他控制的自己啊。控制的稍微的有点过，所以不像平时那么潇洒。但在这种气氛下能完成成这样，已经很恭喜了。是的，我相信任何一位，即使是不参加比赛的观众，坐到现场，当时都能感觉到那种空气几乎凝固的那种紧张。选手在这样的气氛当中，还要高水平的发挥自己平时的训练。我们知道平衡木这个项目比赛是最不好比的。而且这个下法我很少看他站住，那么在这种场合下他居然站住了，我觉得真是的，这个运动员越在压力面前反而发挥的越好。我们就特别喜欢这种比赛型的运动员，一到大赛当中他就格外的出色。现在我们已经把平衡木这个项目的比赛的压力转嫁给了美国队，看他们在这个平衡木项目上怎么样表现。
珊珊这套动作完成的要比她资格赛好。我们来看看她的成绩。李珊珊是16岁，那么她是湖北黄石人。去年的世锦赛决赛当中，因为一个失误，最后是获得了亚军。但是当时就让我们看见了李珊珊的她的这个能力还是很强的，就是在一个掉下0.8的失误之后，她都能够获得亚军。李珊珊成绩出来了，16.05，0分，她的难度达到了7.1，也就是目前从资格赛比到现在平衡木最高的难度。下面就要看美国队了。李珊珊，我觉得在这次比赛中，至少这2场团体赛当中，这个还是非常争气。因为平衡木是她的强项，而且这个项目当中是要靠着她这个成绩的，所以她还是很可靠，让我们都很放心的拿下了这场比赛。决赛上，美国队第一个上平衡木的是萨克拉莫尼。美国队的队长，一个比较沉稳、老练的选手，让他来打头炮，也是要稳字当头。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打出来的是美国队在平衡木项目上的出场顺序：萨克拉莫尼第1位上，柳金第2个上，肖恩第3个上。这是在刚刚平衡木比赛当中为中国队做出不少贡献的2个小将，我觉得也可以说是立下汗马功劳的2位小将。躯体前空翻上木掉下，这个动作很难，这个上法是个 D 组，但是掉下了器械，他用了这个考验美国队的时候。劈腿跳360，盘身前空翻站木，小翻，后面接了一个。这个动作一会儿看怎么判，看他是后直还是后屈。自由腿360，水平的360，完成一些静物动作，这是要满足编排的要求。前屈，拉拉提，这里是一个连接 ，EC 的连接。交换腿劈腿跳，纵跳，一个 C 一个 A 的跳步，下了。
翻，小翻，后续2周下。下法 BBE 也是一个0.2的连接。